前一段时间呢，有个热播的电视连续剧，是由文章和李雪健呢联合主演的，名字叫做《少帅》。很多人都看了，写的是张学良的事儿。那么由于这段历史啊，离我们现在呢比较近，很多朋友呢，不像看清宫剧似的了，开始呢一边看电视剧啊，一边在网上找资料，你看看电视剧啊跟历史史实之间呢差多远。那咱们今天呢就给大伙儿说说这个电视剧里边描述的张学良和郭松龄之间的关系到底是怎么回事。郭松龄与张学良亦师亦友，张学良同学道，然而一身正气的他最终与张家父子兵戎相见。不过这一举动现实中却引来诸多争议，受张家的恩却来造张家的反。真实历史中的郭松龄究竟什么样？造成他反讽的真正原因又是什么？要死不死的战场上，本期老梁故事会为您讲述张学良与恩师郭松龄的恩与。其实啊，这郭松龄呢是奉系的一个著名的将领。当初曾经有一段时间呢，奉系的军权呢主要掌握在两个人手里，一个是郭松龄，一个是杨雨婷。这杨雨婷呢是张作霖的起信，这郭松龄呢是张学良的起信，一个跟着爹，一个跟着儿子。那么他和张学良是什么关系呢？本来啊是师徒，他是张学良的老师，但两个人后来处成了忘年交。他们两个人是怎么认识的呢？认识在张作霖办的东三省讲武学堂。你们他妈这什么公式啊？这是野战故事吧？这是中技巧故事吧？郭教官，你也太苛刻了吧！从你张学良入校的第一天起，就应该知道我陆军讲武堂的规矩。甭管你是谁的儿子，只要一进讲武堂，就一律平等，一样训练，一样学习，任何特权必须放弃，任何长官的命令你都必须服从。十二，说说他俩怎么走到一块儿呢？那么熟那么好呢？由于两个人有共同的情怀才走到一块儿，说白了，投机能谈得来。这个根源在哪儿呢？咱们先说这郭松龄。这个在1904年的时候，日本和俄国在我们国家领土上打了一场概率，结果日本人赢，叫日俄战争。当时呢，腐败无能的清政府提出了局外中立，所以那时候他还不大的郭松龄21岁嘛，当时就瞪眼着看着外国人在自己领土上烧杀掳掠打仗，所以那时候郭松龄就觉得耻辱，很大的耻辱。作为亡国奴，这太是可耻人。考年他参加过同盟会革命，当年要不是他的女人拦了法场，早到乱党给判了。再后来又去了北京，读了陆军大学，毕业后啊，回到奉天为仇送右，又去了广州投靠了孙中山。这广东护法失败后呢，才回到咱们奉天，到讲武堂给咱们做了战术教课。怀才不遇啊，这种人啊，怪不得杜本跌了那么大火，见谁就要革谁的庙。我跟你说吧，这人呢，不抽不嫖，一身正气，还用现代军事，就这种人，放咱们部队里边啥都不干，都一身虎威，你都得怕他。就在人家的郭松龄一身的抱负无法施展的时候，他碰上张学良。咱们回头再说少帅张学良。张学良呢，一开始呢跟自个儿爸爸，那可以说这等于是金枝玉叶出身，身边都惯着他。他那时候10来岁呢，这个张学良呢就参加了叫奉天基督教青年会，就老外办的这么一个，就是走一沙龙 party。 在这里头呢，他学跳舞，学英语，打网球啊，跳舞，开汽车啊，都在这里学会了。说白了，公子哥啊。真正使他人生发生转折，1916年，那时候呢他没满16岁的。南开大学的校长张伯苓到奉天给基督教青年会讲座，美籍英语，提出来北斗是铁路，中国不会往爱一大，因为有我在，就每个人要发挥作用。开始呢，张学良听制片的最少，这喊口横着我们，可是听着听着够，他被这张伯苓的这些激进的理论感染了。张学良觉得我将来可不当纨绔子弟当公子哥，我要干一番事业，我要有所作为，我想学军事，去讲武堂，自己养活自己，你看成吗？别给我丢人了，讲武堂别人能干，我六子也能干，
别人干得了，我也干得了。你要是能够坚持下来啊，你一出讲武堂的大门，我就让你当营长。有个前提，你得找一个担保人，担保你真是去了，不能够跑出来。哎，你跑出来了，我老扎这张脸，嘿，往哪儿磕呀？啊，吴妈妈，哎呦我的妈呀，吴妈妈干嘛呢？那么到1919年呢，18岁的张学良来到这个东三省讲武学堂，当时他就琢磨，我将来要干一番事业，一个里有三个庄，一个好汉三个帮，我得找我的人，跟我志同道合的人。哎，就在这学校里，他发现了论语老师郭松龄，发现郭松龄的政治见解、爱国情怀呀，包括军事思想，很多地方他都集结较好，跟张学良不谋而合，所以这俩人处的是相当好。你别看是师徒，毕竟人家这是张作霖的儿子，那郭松龄高看一眼，所以两个人之间呢，等于是呢良师益友，既是师徒又是朋友关系。后来1920年这个张学良呢，以这个炮兵科第1名的优秀成绩从这学校毕业了。毕业了干嘛呢？人出身太好了，就成了这个张作霖的卫队旅旅长，负责这个张作霖的安保。张学良极力推荐之下呢，郭松龄呢从讲武堂出来，干嘛呢？当着卫队旅的参谋长了。他要我帮他，替他找个卫队旅，给我的条件是李参谋长担心是他旅长的一切职权，答应他，这机会千载难逢。既然要共事，不妨率真一些。那么这个卫队旅呢，在当时来看的，就是纪律涣散。你比方说他在上面训练管出操，看这些士兵走正步，他旁边有个营长姓赵，这营长呢，张学良小的时候，还这营长正好是张作霖的这个亲戚，身边的卫兵经常抱着张学良玩，那管他小少爷叫着。这会儿程思可上司了，他也不外道，他一看跟着张学良说，长官，你回家玩去吧，你在这我们也走不了，溜达。今天就这么着吧，都没准备，等哪天找时间再看。六子，你叫谁呢？赵营长，我告诉你，我现在是你的团长，你要再跟我嘻嘻哈哈的，我就罚你，让你的作战连到操场集合，带上武器。怎么回事啊，赵营长？你们作战连的人呢？你上街的、私架的，卫队里2团的装备是最好的，人员都是百里挑一的，连你们都是这么一个劲儿，那其他部队能好吗？今天就这样吧，解散。给张学良气的无可奈何。这事儿是交给郭松龄。郭松龄说，你放心，你看我怎么训练他了。用了不到1年时间，把这卫队里训练的军纪严整。战术背景是这样，你所有的乘骑都被我3排子枪扫倒吧，你怎么给我夺下前面的机枪阵地？骑兵该步兵了，快点，这么磨蹭蹭的，我可不得给你们好哥，奶那个穷的，现在不拼命啥时候拼命啊？都给俺踢，谁不拼那等死谁？张领成这他卫队里不像以前那样了，一个个这个外戴着帽子斜挎着枪的，不像样。说这小子你行啊，跟自己儿子说。张学良马上说，不是我的功劳。郭松龄张雷条那个郭鬼子真有些办法。所以这时候开始，张作霖对郭松龄刮目相看。茂臣，我这辈子没服过谁，你算一个。谁呀？可是两个人走得这么近呢，一点点张学良发现郭鬼子身上的毛病。什么毛病？这个人刚愎自用，你看是听张学良的，别人谁不服。再一个，心胸狭窄，不信任人，好猜疑。但是这个毛病给后来郭松龄留下了心腹大患。那么转过年来呢，第一次直奉大战开战了，就直系军阀跟奉系军阀，咱翻开历史课本都有直奉大战。这边是冯国璋曹锟吴佩孚，这边是这个张作霖。直奉大战要论实力看的，纸面上实力比奉系占优势。奉系当时是12万军队，直系是10万军队，可是最后奉系惨。怎么惨败呢？就被头回一遍，这个奉系也会一遍分成这个东路军、西路军。结果西路军打着呢，西路军里头有一波军队是原来直系冯国璋的部下。临阵倒戈了，叛变了，看清了吧？你看清了吗？没看清你打个屁呀！12月日，
是阶级少一条，长久往上翻。还有我的命令，机枪不断暴露位置，听见没有？是，听见吗？那么真正在战场上坚持下去的呢，是东路军的第2梯队，就是由这个张学良和郭松龄指挥的将们。他们呢以少于直系军阀1半的兵力啊，他们跟这个直系军阀周旋。我攻也有度，退我也有序，没受多大损失，还拖住了直系军阀。而这个时候，郭松龄的指挥才能得到了张作霖的承认，咱说这个人可用。而且张作霖也开始洗心革面，想来当初我当胡子当土匪那时候，起家跟我那些人不行，所以才开始大量的启用新军人。以往这时候他重用4个人：杨宇霆、韩春林、江登选、郭松龄，开始重用新派军人。但是新派军人呢分成2个派系，一路派系呢，这杨宇霆、韩春林、江登选这3个人呢都毕业于日本的陆军士官学校，然后这些人被称为士官派，这是一派。另外一派是郭松龄为首的，他在中国陆军大学毕业，所以他挑这个团长、旅长、营长什么的，都挑陆军大学科，这派叫陆大派。但是这2派之间呢非常不和，主要是杨宇霆跟郭松龄不和。这个时候张学良也意识到，说你呀，郭松龄位置都到这儿了，不能太小心眼儿。但他心里也知道郭松龄小心眼儿到什么程度呢？张学良曾经描述过，说他比女人都小气。怎么小气？好吃醋。怎么好吃醋呢？他这不跟张学良关系好吗？他看不得别人跟张学良关系好，张学良一跟别人好他都恨。结果后来这个事儿呢，在战场上出了很大问题。老梁故事会尽力每周四9点15晚间黄金档45分钟超长讲述，好复习语文新材。本期老梁故事会为您讲述张学良与恩师郭松龄的恩与怨。老梁故事会是由小鸟电动车独家冠名播出。第2次直奉大战，这个时候奉系军阀呢这么分配的：张学良呢带着这个第3集团军呢来这个攻打山海关，你等这江能选和韩春林带第1集团军呢攻打离山海关12公里之远的九门口。兄弟们，原来本来以为山海关好打啊，结果在那儿呢直系军阀屯了大量的队，打了半天没打下来江峰。后天州不是后盾，都往前拖啊，都他妈就回去，谁退我杀谁，脑度回去。相反九门口那块呢连打胜仗，这眼看就要拿下了。这时候呢张学良一琢磨呢，一图派上他，我在山海关这耗着没意思，我不如派兵增援九门口，把那儿打下来形成合围之势，再打山海关。结果到那儿就跟这个江德选、韩春林吵起来了，双方甚至都骂上了。什么原因呢？这江德选、韩春林嘴挺欠，一看他来了乐了，嘿，还是你跟少帅关系好啊，你看我们这没2天把九门口拿下来啊，就是你过的，有你不多没你不少，也行去，你不秦县城的吗？功劳啊咱仨分，少帅对你可真好，说风凉话。本来他们就不和，这郭松龄心眼还小，一听这话受不了了，行，我不占你们便宜，你不留老子走。马上站都不站，把自己部队又带回去了。这临阵脱逃，这怎么办呢？赶紧找。这张学良找了整整郭松龄1天，在一个地方的小旅店里把郭松龄找着。张学良当时都有点气哭了，这隔壁说我怎么说你呢？咱俩过去啊，你岁数比我大，那是我大哥都，而且你还是我老师，但现在不一样了，我是上级，你是下级啊，你得听命令啊。你说我命令你去增援去，你又回来了，不知道跑哪儿去了，我这脸往哪儿搁？你这样吧，你如果要真是不回去了，你就这么走了，你先把我打死。这么一说，郭松龄也受不了了，还哭得鼻涕把泪了。今天来也给丢尽了，茂臣你哭什么呀？你大老爷们你哭什么呀？我张学良这辈子谁的眼泪我都受得了，可唯独就是你，你是我的老师啊，你知道你在我心里是什么形象吗？你能不能别让我瞧不起你？我现在就想找个地方死去，我无颜见人，我郭宝臣无颜见人。你让我找个地方死去，简单啊，想死。你不是说你对不起我吗？你不是说山海关没打开吗？那你给我滚回到战场上去，给我拼命打，要死你我死在战场上。好。
我死到校门口，我绝锁定了，锁定了。在这里全部掉头，这下看出郭松龄的欺负才的，就是奉系军阀总共也就7万多人，直系是21万人，还以少胜多，打下山海关一路打到屯王的。最后对吴佩孚形成包围，吴佩孚没招了，顺海上跑的，要么就给活捉了。这样呢，张作霖的奉系军阀获得胜利，出了山海关，挺进中原，江苏、安徽这块都归奉系控制了。这郭揆是真他娘的又可惜又可爱啊！他一放火，这身动地摇了啊！看来江登选韩林春的高正殿来早了，还是六子稳当。六子怎么能给这种人好啊？本来郭松龄想什么呢？说是按原来张作霖的想法，这江苏这一带的军队的江苏督军交给这个江登选，然后呢，安徽这督军的位置呢给郭松龄。可没想到杨宇霆呢对管江苏这地方很感兴趣，他跟张作霖提出来，我要江苏州，我也想到这儿当督军，是吧？郭松龄没当上督军，发展只成立一个精于这个司令部，然后张学良当司令，这个郭松龄是副总司令。郭松龄心里老不愿意了。张学良看他待着挺难受，说你这样吧，你到日本学习去。他这一留学溜转这个日本人呢盯着东三省很长时间，所以日本呢国内的一些军事情报机构的人员就找郭松龄干上离间机。说你来了，你是不是有任务啊？郭松愣了，没有啊。他要谈什么？上回在奉天，在沈阳，大帅跟我们那头的这个情报人员都说了，要和我们谈判。说怎么谈呢？说东三省，比方我们要多修2条铁路啊，哪个港口我们租了，这权利给我们便宜卖给你军火，你们不要跟冯玉祥打仗吧，不要往这个关里打吧。所以当时他一气之下呢，跟韩木举接上头了，说你回头跟你们领导跟冯玉祥说一声，如果张作霖真有卖国行为，我就倒戈。那么到1925年秋天的时候呢，浙江督军孙传芳联合东南5省的军队对奉系开战，把这个当时江登选的杨宇霆的势力从这个江浙沪这一带给打跑，被撵回奉天了。为收拾这个局面呢，当时看来只能是郭松龄的部队有这能力，所以张学良拍电报让郭松龄从日本回来收拾残局。郭松龄100也不愿意，后来紧着催回来了，带着部队呢从山海关外开到管理，直接奔北京天军。到天军，郭松龄就开始装病，往医院一住，不行了，有病了。暗地里呢跟冯玉祥派来代表联系，商量怎么倒戈讨伐张作霖的事。接着郭松龄在1925年10月22号在唐山滦州宣布讨伐奉系军阀张作霖。民国10年以来，美丽的国土兵连祸结，民生穷困，战争日费万计，东北人民不堪重负，长此以往，国将不顾。今天那几个坏蛋又在无端兴兵挑起战端，吾辈军人实在恐于再战。这些坏蛋中，属杨运行十恶不赦，五毒俱全，论政论军，骄纵专横，鱼肉人民。我郭松龄已经拿定主意，什么要带领你们大家杀回东北，除妖孽，救东北，救国家，救人民。然后打之前呢，通告各个奉系军阀部落，说我可不是反对咱们奉系，我是直反张作霖。我提议少帅张学良担任东北军总司令，奉天省省长。结果这个通告一出来，隔了2天，张学良在北京接到了来自老家奉天一份电报。电报上写：韩兴先生阁下，请接郭松龄等痛点拥去桂冠为东北首长，余等准备引退，请系亏来校气，镇卫军总司令张作霖。看到了吧？张学良一看心如刀绞，张学良半点都没有要取代他爸爸的意思，所以赶紧回电：爹，我没那意思啊，
这郭松龄造你的反就造我的反，哎呀，我跟他势不两立，他妈离我死去。张伟一看儿子，哎呦的，你要这样想啊，这么的，别你直接带兵上前线，去给我评判，眼底都打郭松龄教育我，说白了，师徒兵戎相见。是啊，他是咱们教官，咱们坏他、揍他、敲他，可他们还没把你打趴下呢嘛！你站起来还手啊！先生干不过老师，还他妈小什么学生呀？为了判你7虎半，也不至于去死。这招很厉害啊！你郭鬼子既然说奉张学良为这个总司令，为奉天省省长，那他来打你来了，他妈你这合法性就没有了。不仅仅是这样，关键时刻，郭松龄的后台冯玉祥也带着兵呢，要跟郭松龄兵合一处，将打一家，跟张作霖对着干。可这时候直隶督办下李景德，本来他跟冯玉祥挺好，俩人争地盘打起来，他们想干起来了，后院起火，结果弄得郭鬼子孤军奋战。而且张学良呢告诉自己的下级往那边传，老张家人不能打老张这份，咱们是一家人呢，打什么仗的？结果郭松龄几个重要部下这时候临阵倒戈反目，这样在1925年12月24号没办法带着自己老婆韩淑秀往出跑，被这个奉系军阀抓住，当场执行枪决给打死了。我首创一举，未能成功，以此应根，夫为国死，我虽负后来没有什么遗憾的。后来这是918事变50周年，1981年这个张学良接受采访的旨意，说如果郭松龄不死，日本人恐怕不敢发动918事变。当然我们说历史没有如果，历史也不能假设，可是从这句话上我们也能看出来，郭松龄是个独当一面的将才，应该能在中华民族生死存亡的关头发挥重要作用。可是由于这个人呢性格上的弱点，不能平衡智商和情商，最终在历史的重要时刻没有发挥好自己的作用。狐狸精身为4大灵兽之一，为什么会变成人人喊打？除了会诱惑男人，他们还有哪些非凡的品格？化身费力影响的伴侣蒲松龄在他们身上寄托了怎样个情怀？一部魔幻题材的电视剧究竟是如何融汇了古今不同的狐狸精？本期老梁故事会，请秋湖传说另类的狐狸精。但母血藏抗儿也看没见这部欧美西洋事变发起者张学良、杨虎城为何几个保命，一个惨遭杀害应该是杨虎城张学良画的。杨虎城是主翁，张学良是真的混。918事变，张学良身在何方？是被人误会，还是咎由自取？老梁说天下，千秋欢过，荣辱一生古张学良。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来到北方频道老梁说天下，我是老梁。这期节目我要给大家说这位人物我估计咱们辽沈大地上这些观众朋友都不会陌生。可是这个人物呢，你虽然会觉得熟悉，但是他到底是个怎样的人，谁也不敢下定论。我说的是谁呢？他就是张作霖的儿子老太亮。我不是打算呢用2期的篇幅来说这张学良。咱们头一期张学良咱们要说张学良一生当中经历的几个非常重要的大事。我们先等于提起张学良呢，很多朋友就会先想到什么东北少帅张学良，还有的说的是京城4大公子，民国4大美男子之一，都是这些称号。那么这些称号对于张学良来讲并不构成对他一生的这种评价，对他某个时段的一种评价甚至都构不成。而我们看了有不少的影视剧，咱们看什么西安事变呢，董笃让、张作霖呢，里边都有张学良。而这些影视剧里的张学良跟真实的张学良那相差就更远了。这个不是我在这儿随意脏痞历史人物，大家可以不妨的看看张学良自个儿说的。张学良1901年生人，到2001年逝世，活了100岁。他曾经就对媒体说过这样的话，说这个历史记载好多地方都不可信，甚至有当事人说出来的话都不可信。你比方说自比
活了100岁。那么呢，他在世的这些时候呢，你看有不少媒体报道的过，张飞良就说我自个儿看，上面写我，看得我哈哈大笑。为啥？大多数都是胡说八道，都不真实。那么对于这样一生波谲云诡、极富传奇色彩的东北少宦，他究竟是个什么样的人呢？咱们这个第一期说张学良，咱得先说在重大历史关头，张学良面临的几个选择，他为什么会这么选择？到底这个背后有哪些不为人知的真相？首先呢，咱们得说呢，很多人觉得张学良花花公主，吃喝玩乐是样样都疼，要么能什么美男子，又是京城四少吧。其实张学良并不是富出身，有人说怎么不是他爸爸张作霖东北王啊？1927年入主民国大政府，陆海空大元帅，这家庭他还不算富二代。其实张学良小时候吃人不炒股，你别忘了他是张作霖的长子。而张作霖当年呢不怎么得势的时候，带着张学良东跑西颠，也栽不少罪。包括张学良的生母张作霖的夫人，就因为最后没钱治病，11岁那年他母亲躺炕上眼看着死了，没钱治病，所以张学良小的时候呢也栽了不少罪。这也使张学良呢在他的人生履历当中啊多了那么几分早熟。我们以前不说吗，穷人的孩子早当家。确实他在这种困苦环境下，他想问题立事都比一般孩子早。而这种性格呢也体现在他追随他父亲一起创业的时候。他一直到17、18岁，他爸爸想着不行，得给孩子找一个教书先生教他，请了一个先生叫杨拟任。这个先生的思虑比较早手，出了一篇文章的题目让这个张学良作文，叫民主国之害大于君主。这明显这就是认为这个民主是不好的，认为你这个新中国啊，包括这当时民主的国家那都不好，还不如过去这个君主统治的。所以这是一种相对保守落后的一种历史思想。张学良受过点西方的影响，也见识的很多，一看老师出这题目，心里瞧不起这老师，接了这题路就扬扬帆帆往下写。写的是什么呢？说民主国之害大于君主，此乃坐井观天之论言。骂老师，老师一看我可教不了了。后来又请两位先生呢都跟张作霖说，你这孩子就不是念书的料，你赶紧让他干别的。那么张学良干什么的呢？张作霖得势之后，在这个沈阳，当时个奉天呢，在奉天开了个东北讲武堂。东北讲武堂是什么呢？说白了就是东北军校。当时对于培养奉系军阀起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奉系部队里头的这个中高级官员呢，绝大多数都在这里经过培训。所以当时东北讲武堂呢，对于云南讲武堂，朱铎的云南讲武堂毕业，保定陆军军官学校，还有这个后来的黄埔军校，这四个并收中国4大兵将。当时张学良一开始想学医，他妈不干，不你我这酱不胡子你怎么缺带呢？后来张学良就对这感兴趣了，所以张学良后来所当了军校学生。那时候一开始张作霖也不希望张学良呢对到飞教，他当时张作霖的想法也挺古怪，就我这孩子呢学医没什么意思，还要他跟老师好好学文。他的想法是什么呢？张作霖自个儿文化不高，你看他字写的不错什么，他的文化水平并不高，他希望孩子呢能够改变这种面貌。没想到张学良也不是读书的料，就跟他父亲说，我要到这东北讲武堂去。如果你这要干嘛？你要做军人办，你把你给脑袋拉下来，伸到你裤腰带上。的意思就是这意思不一定说打死，也许就是长官被处死，也你不死的就门派。也当军人就原脑子没有死这个字。张学良说，你放心爸爸，我绝不给你丢人。就这么的，张学良进了东北讲武堂，使了自己的戎马生涯。后来呢，在这官里呢，也是结识了不少的这个一流的人物，甚至呢，张学良还躲到孙中山的请来，给他亲自提了个天下为公司的。可能也就是那个时候，张学良一直办中国是要苦一定的，不能是军阀割据，多法一看，这样的话中国没法。
所以也是那时候跟孙中山揭开张学良杜甫的打扮，恭贺中国政府，也为他后来东北易帜打下去。那么下面咱们就说说张学良人生当家做主的头冠大亨美意。我们知道1928年的时候呢，出了件大事，日本鬼跟张作霖之间呢关系越来越僵。咱们有的人说张作霖大笔法，可是张作霖并不是个卖国贼。你甭说张作霖爱卖国，你就那么想，这地盘是他的，东北大帅，他能愿意把这地盘让给日本吗？就说再卖国不能害自个儿啊。所以张作霖当时跟日本人的矛盾越来越深。日本人一看，本来想借助张作霖的势力要大干东三省，一看张作霖非我族类，其心必异，不是一双心，怎么办呢？1928年6月8号，张作霖由北国返回贡宽，那么这个行踪被日本人掌握了。6月4号到沈阳黄姑村一带，哗，爆炸，对吧？张作霖家业大，张作霖弥留之际，这身边扮上小六子胡凤川、万福，然后张学良耍明耍六子坐北平待着呢，赶紧回凤川，意思赶紧出任东北的司令长官，把这个东北那个军队，张作霖军队集结起来，不要因为张作霖死了做成一盘散沙，让日本有可乘之机，马上出任元帅，这才有东北少帅张学良。就这么着，张学良6月份的时候，自己父亲一死，马上出任少帅。我们这张作霖1928年6月4号，阴历4月17，巧在呢这一天恰恰是张学良的生日，日本人开始恭维张学良啊，吐回遐迩说你有帝王之相，甚至以要把张学良推为伪满洲国的皇帝，以这个为诱饵，希望张学良跟他们彻底合作。但后来我们知道他们把儿皇的溥仪弄过去了，因为张学良坚决拒绝。那么拒绝是拒绝，张学良也知道以自己当时东北军的势力跟日本人对抗呢是有点问题的。当然要是一个血性男儿啊，这时候跟日本鬼就拼了，杀父之仇吗？从这事侧面也看出张学良挺冷静。冷静的另一重含义是什么呢？此人很可能软弱无能。我们想基于这种判断是成立的，这人为什么在单位是个老好人？因为他能力太低，谁也不敢得罪。正是因为他能力太低，他才不得不做个老好人。你看两面都说得通。所以你说张学良这时候冷静也好啊，说张学良最是懦弱也好，我倒觉得都还成立，都有这种历史的可能。所以在这个时候，张学良做出了人生一个非常大的决断。1928年7月1号，张学良通电全国，东北易帜，有归顺中央政府，归顺蒋介石国民党的中央政府，帅说青天白日旗。有人说你在这整不了日本人就都靠蒋介石，那么说作为张学良他有什么办法？起码这个行动他或者可能是觉得半杠一种亨论，或者是一种冷静的审时度势的决断，但起码他使中国当时实现广泛的南北捆，要不然北洋军阀控制的民国政府一直跟蒋介石的政府之间打仗，南北就颠半奔路。所以他这个东北易帜呢，最速的呢实现了中国短暂可，但是这种统一的基础非常不牢。后来我们知道1930年蒋桂冯阎四派军阀打的是不可开交，那个时候因为张学良东北易帜，谁都认为他跟蒋介石是一条心，可是张学良做事有的时候你不好去琢磨他。蒋桂冯阎四派打仗的时候呢，蒋介石本以为稳操胜券，认为张学良的军队那么在后边呢嘛，虽然这个在关外，可是杀过来之后马上就可以解决问题。没想到张学良呢没有听蒋介石的在后边去打这个阎锡山、冯玉祥这些，反而提出要调停，他当和事佬，蒋介石被起败了。所以张学良跟蒋介石的这个关系有时挺微妙。你说他不好吧，张学良他挺忠诚蒋介石；你说他好吧，张学良每每在关键时候拆蒋的石台，西安事变也是个典型嘛。所以这个东北易帜之后呢，南北实现统一对蒋介石利好。接下来蒋桂冯阎四派大战又出现这个问题，张学良并没有在事实上帮蒋介石。但是接下来一个大事是张学良历史上一个有点辩白不清的事情。我们知道1931年9·18就是中国的国耻，日本人占领东方粉，可是张学良的部众居然遇蒋说没。有人说这事儿愿办不要蒋介石事，蒋介石找张学良说你现在抵抗打不过日本人，就要出了这种事儿呢，你就赶紧撤出来。撤出来呢，
对啊，咱们这是有国际联盟，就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的时候，英法这个国家裁缝本联，这咱就告日本是侵略，啊，他这不得补一整过来，补满正我们整，告不侵略，然后国际联盟会收拾他，都主持正义的。我这么一种说法，这个事情无论怎过，张学良也难谈对咱们。后来张学良啊，在后部这段里，他们都更变了，我的不一怪物。我当时战略判断服务，没想到日本股飞来的时候敢这么干，这当时我没有在凑偏。你看看，这起码说张学良在军事上的敏感是不够的，对时局的判断也有误。那么这里边有没有蒋介石败狱的可能呢？也完全有可能。而且张学良当时也可能抱着这样一种幻想，咱们惹不了日本人，势力没人大，真打的话很可能自己败得很惨。那么我指望国际联盟主持公道，指望蒋介石关键时候拉兄弟一把，这还是能值得上的。可是没想到日本这种突然间发动的攻击，以及后来国际联盟在日本这个侵略事实前的软弱无能，最终张学良背上了这个不抵抗了。也可能这个时候全国的舆论压力给张学良很大啊，你这不抵抗日本鬼子，东反者违宪了，这才是后来西安事变一点点误的。因为我们知道张学良一辈子可以说最大的一件事就是西安事变。这个西安事变我们可以想见张学良干这个事情他有他的重因，因为日本人对他来讲是家仇国恨得到一块儿，爸爸死在日本人手里，东三省都沦陷了，他承担了不抵抗的骂名，所以他特别希望全国上下能够一条心的抗日，打走日本鬼子。我想这是张学良发动西安事变的主要原因。但是张学良本人呢，又有着浓厚的封建公平思想。既然我承认蒋介石是我的老大，那我就得对他忠恕。所以对于这种西安事变这种犯上作乱武力的事情，他又内心极为抵触。所以后来历史这边考证发现，西安事变说张学良、杨虎城发动西安事变，其实不是，应该是杨虎城、张学良发的。杨虎城是主谋，张学良是跟着混。杨虎城和张学良两个人当时都觉得这国家报废空，不能再打对开了。但是蒋介石收拾顾反打，说攘外必先按内，应该是先是攘外然后散，不能是先按内后攘外。所以这一点他们的蒋介石出现了和干了。但是是不是要在西安把蒋介石拿下？因为蒋介石我们1936年12月12号发生西安事变，杨虎城坚决要趁蒋介石来西安拿下，张学良就不同意，两人在上有很大分歧，但最后鼓捣到这一步，箭在弦上都得挥发。杨虎城发动事变，张学良没办法，两人是一起的，搞蒋介石拿下，攻占全国，兵谏蒋介石，以蒋介石抗日。那么我们为什么说张学良他不是真的反对蒋介石？当时杨虎城的主意过，蒋介石此儿的反副部长，如果你不杀他赛虎不翻，日后咱们哥俩必然遭到严酷的犯人。和张学良死了他，不行，大哥不行，为啥？咱们这么做已经是败仗了，再把蒋介石杀了，我看不这事儿。所以当时杨虎城就说咱可能遭到严酷干，张学良说我宁可遭到报复，我也不能杀他。那时候杨虎城想法是不杀他也行，但就是让他下台，也让那边弄另一个人，那李宗仁、白崇禧、白班子，是吧？而这张学良有一口误，马上亲自护送。蒋介石，你们答应抗日吗？不打共产党了，还停止内战，一致对外。那好，我跟你马上回南京，我送你回去。而且到南京主动向军事法庭请罪。当时李烈钧是军事法庭裁判长，最后呢，就是作为审判长的李烈钧最后判张学良是有期徒刑10年，剥夺公民权利5年。而张学良呢，也主动向蒋介石认罪，写忏悔书，我有罪，我不招以下犯上。这是张学良当时内心的真实写照。那么我们看张学良，其实他的政治生涯到36年西安事变之后就结束了。他3件大事，东北易帜、9·1帮不抵抗、西安事变，这3件大事都能典型的反映了张学良呢。首先一个，他绝不是像他爸爸那样很强势的军事长官，他没有太多的军事能力。第二个，在关键问题的决策上常常优柔寡断，前怕狼后患个我。
算不上一个非常有担当的军事家。就首先第一个不是政治家，第二个他也谈不上军事家。可是呢，在乱世当中呢，把这样一个富家公子出身的人，官二代的人捧上了历史舞台，他没有办法，他不决策也得决策，所以常常呢为别人所影响，为别人所裹挟。所以我认为这个是张学良的历史悲剧。另外有一点呢，由于不同的意识形态，张学良西安事变改变了中国历史的进程，那么国民党、共产党和其他各种错综复杂的政治势力对张学良会站在各自利益角度去诠释张学良这个人。我还记得电影《西安事变》里边，周恩来有句台词曾经说后来碰到张治中时说嘛，在西安事变的时候，我们已经对不起一个姓张的朋友了，在这里我们不想再对不起第二个姓张的朋友。因为这个大陆主流的诠释是西安事变呢让张学良回去了，觉得对不起张学良。也确实，由于张学良的西安事变呢，在某种程度来讲呢，对当时处于弱势的共产党军队呢起到了保护的作用，也使全国上下呢尽快形成统一战线来进行抗日，这都是张学良的历史功劳。那么如果你站在讲的是那个角度看呢，以下犯上呢，你这就是乱臣贼子，不仁不义之举。当时有好多人批评张学良，所以我们说历史的功过呢，你站在不同的立场角度，你会看到不同的景象。因此对张学良这样影响了中国历史进程的关键人物，也不可能取短一致统一的对他的盖棺论定。所以我说张学良有关他身上的争议还会继续下去。那么我们明天的节目呢，下一期我们说到张国良了，我们将会说到大家非常感兴趣的，除了政治生涯、军事生涯以外，张学良一生的感情世界非常传奇。他到底是一个花心的花花公子呢，还是一个在女人面前胆作胆当、敢于负责任的男子汉呢？咱们下期节目给大家说。